滑雪板被吹落在地，教练冒着风雪赶快扶好架子，但根本寸步难行。26号，日本北海道刮起暴风雪，在二世谷的滑雪场还有不少人在。遇上大雪，缆车瞬间停下，让民众一度卡在缆车上。而富良野的滑雪客同样惊险，在滑雪，所以就是都看不到。然后我一回全部都是雪，风有点像台风，但是它不是雨，它是雪这样。突如其来的狂风暴雪让不少人不知所措，但其实一般来说，雪场当天会看天气预报而定。若严重大雪，通常会直接关闭，但是评估后开放，仍会提醒民众遇到暴风雪就会关闭不退票。而这回真的没预料到，来得又急又快。大家其实都会看啦，但昨天是连滑雪场都没有预料到会来得这么急这么快，不要暴露在强风底下太久，因为那个风是很容易带走人的体温的。你挖个雪洞，不要吹到风，都会比较容易保暖。对，那你是一般的滑雪者的话，就赶快进到室内。当天早上其实就开始降雪，道路积雪也很严重。在札幌的滑雪教练小廖26号早上出门就看到了一起车祸意外，还有旅客回到饭店，雪更是大到吹进大厅。虽然27号已经没有暴风雪，变成漂亮的雪白世界，但电车公路部分仍然停驶封闭，没有人也不能进去了。在日本雪季旅游呢，非常容易碰到交通中断的状况，所以在大点移动的时候呢，都建议抓2倍以上的时间作为缓冲。那在回国的前一天呢，也建议提早抵达机场附近的城市，来避免因为山区天后大雪来影响。不过幸好目前没有班机停飞，达人也提醒务必要留意天气与交通资讯，遇到暴风雪更不要勉强上山或移动，才能玩得更安心。TVBS 新闻王现场兰亭台北日本采访报道。想看最完整的新闻内容，记得下载 TVBS 新闻网 APP。